2025年的春运情况似乎和往年大不相同，官媒依然在吹嘘全国人员流动量将创新高，但实际情况却让人不禁要问：真的是这样吗？让我们用数据说话。现在的高铁，你们猜坐满了吗？我可是听说北京到上海这条黄金线路，现在高铁都坐不满。这可是中国最繁忙的交通大动脉啊！再看看广州火车站，以前春运时人山人海，现在倒好，门可罗雀。有些网友还说，这是因为广州现在有多个火车站分流了。这话说的怎么听着这么心虚呢？让我给大家看看具体数据。根据交通部的统计，今年春运预计全国旅客发送量会达到20亿人次。听上去很多是不是？但是你们知道2014年是多少吗？36.14亿人次，短短10年直接腰斩。这可不是什么分流不分流的问题了，而是实打实的总量暴跌。我还专门去查了一下湖北武汉的数据，一位在当地火车站工作的朋友透露，现在站台上除了放寒假的学生，基本看不到几个打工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工厂早就停工了，农民工根本等不到春运，早就收拾铺盖卷回老家了。再说说山东滕州，以前作为上海到北京的中间站，每天至少有10多趟列车停靠。现在呢，就剩一趟普通慢车了。官方说是要推广高铁，但问题是老百姓坐得起吗？一张从北京到上海的高铁票要500多块，普通农民工1个月工资也就3000多，光车票就要花掉1/6，这谁扛得住啊？但最让人心酸的是年货市场。记得小时候过年，街上人挤人，家家户户都在采购年货，那才叫热闹。现在呢，我特意去了趟本地最大的年货市场，萧条的让人心疼。摊主们一个个愁眉苦脸的守着摊位，有的甚至连往年1/3的生意都没有。有意思的是，官方通报显示，今年消费市场全面复苏，春节市场供需两旺。我就想问问，这些数据是从火星传回来的吗？怎么和我们看到的完全不一样呢？要知道，现在很多打工人连回家的心思都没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口袋里实在掏不出钱来。根据国家统计局的数据，2023年全国制造业企业利润总额同比下降2.5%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很多工厂连年终奖都发不出来了。没有年终奖，春节回家买什么年货？给父母带什么礼物？最讽刺的是，现在的高铁站倒是越修越气派了。一个2线城市的高铁站，动辄就要投资几10个亿。可是站台上空荡荡的，到处都是精美的广告牌，却看不到多少真正的乘客。你们知道为什么现在的春运不再拥挤了吗？表面上看是因为交通更发达了，选择更多了，但实际上这背后隐藏着一个触目惊心的真相：中国的经济正在经历前所未有的衰退。让我们先看看人口数据。2023年，中国人口连续第2年负增长，减少了208万人。这个数字听起来可能不算很吓人，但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这相当于一个地级市的人口就这么凭空消失了。更要命的是，中国的老龄化速度快得惊人。现在60岁以上的老年人已经突破2.8亿，占总人口的20%。按照这个趋势下去，到2035年，差不多每3个中国人里面就有1个是老年人。再来看看就业情况。根据香港科技大学的一项调查，在广州这样的1线城市，1/5的劳动力从事的都是不稳定工作。什么叫不稳定工作？就是送快递、跑外卖这种。现在的年轻人不是不想进工厂，而是工厂都倒闭了。说到工厂倒闭，广东的情况最能说明问题。作为中国制造业重镇的广东，曾经有多牛？
全省8000万人口中有5000万人在第二产业就业。但现在呢？根据美国智库自由之家的统计，仅2023年7月到9月这3个月，中国各地的罢工数量就同比增长了27%。而发生频率最高的地方在哪？就是广东。香港中国劳工通讯的数据显示，2023年6月至11月，光是广东一个省就发生了210起工人抗议事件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工厂老板也很难。我给你们算笔账，现在一个普通工人的工资，一个月至少得给4000块，加上五险一金就是6000块。一个500人的工厂，光人工成本一年就要花掉3600万，再加上原材料涨价、房租上涨、银行贷款利息，很多工厂连维持都困难。更要命的是房地产危机。以前老百姓觉得房子靠谱，把钱都投进去了。现在倒好，房价跌得厉害，有的城市腰斩都不止。我认识一个深圳的哥们，2021年买了套房子，首付就掏了300万。现在呢，他那个小区二手房挂牌价比当时便宜了40%。这意味着什么？2年时间，光纸面损失就超过200万。这些人能有心思回家过年，能有闲钱买年货。股市就更惨了， A 股从2021年的高点下来，蒸发了将近30万亿。这是什么概念？相当于整个德国一年的 GDP 啊！现在很多股民天天看盘，都是一把辛酸泪。我认识的一个股民，本来打算靠炒股赚点钱给父母养老，结果倒亏出了一套房。说到养老，我们还是回到人口问题。现在中国的人口抚养比已经达到了 73.4%， 也就是说，每100个劳动年龄人口要养活73个老人和儿童。但更可怕的是，到2050年，这个数字会达到 100.5%。到时候，一个劳动力不仅要养活自己，还得再养一个人。有人说中国还有高科技产业啊，但你知道吗？就连被寄予厚望的芯片产业也不乐观。去年美国这一卡脖子，中国的高科技产业遭受重创。根据海关总署数据，2023年集成电路出口额同比下降 15.4%。这还只是开始，未来几年会更难。那么，面对这样的局面，中国的官老爷们在干什么呢？还是老一套，开新闻发布会，喊口号，搞政绩工程。最讽刺的是，每次他们一开新闻发布会，股市就跌。你说这些官老爷是不是诚心和咱老百姓过不去？前阵子国务院开了个稳经济的发布会，好家伙，沪指直接跌了 2%。这些官老爷啊，与其出来讲那些虚头巴脑的政策，还不如闭嘴呢。说到政策，最近他们又整出个新活来，说要在全国搞城中村改造，计划今年完成100万套。听着挺吓人的，是不是？但是且慢，让我给你算笔账。就算每套房子补贴100万，100万套就得花1万亿。而目前全国的库存有多少呢？7亿平米，按100平一套算，那就是700万套。这1万亿撒出去，也就消化 14% 的库存，割靴搔痒罢了。更离谱的是房企白名单的故事。金融监管总局吹嘘说，已经审批了 2.23 万亿的贷款，年底要放到4万亿。可是央行的数据显示，今年上半年全国房地产开发贷款余额才增加了6000亿，这数字对不上啊！我敢打赌，这些数字80%是拍脑袋想出来的，就是为了给上面交差。所以啊，现在的问题不是经济下行这么简单。更可怕的是，中国的决策层好像已经失去了解决问题的能力。每次出台政策都是隔靴搔痒，就知道用数字造假来掩盖问题。这让我想起了一句老话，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。你看看现在的情况，民营企业不敢投资了，
外资在撤离，老百姓不敢消费，年轻人失业率居高不下，这哪是什么经济回暖啊，分明是寒冬将至。最让人心寒的是，那些官老爷们好像根本不在乎老百姓的死活，他们只关心自己的政绩，只在乎自己的乌纱帽。烂尾楼居民的血泪控诉，他们装看不见；工人讨薪的呐喊，他们充耳不闻。所以我想说，这个春运不热闹了，不是因为交通变好了，而是因为老百姓真的被掏空了，工作没了，钱包瘪了，连回家的勇气都没了。这哪是什么经济转型啊，分明是整个社会的悲哀。最后我要说，如果继续这样下去，明年的春运可能会更冷清，因为不是人们不想回家，而是回不起家。中国的经济正在经历一场无声的危机。